好，哎，就简单讲一下，我也没有什么 deck 什么的，就是因为去年的时候，像之后啊什么，就我们有跟林芝电子艺术节的总监有坐下来聊聊天嘛，然后他们今年就有 extend 这个 invitation 说，请GMV 到 Zero 的人去那个林芝电子艺术节，在今年在奥地利去办黑客松。那所以如果有人想要那个去，那为什么找到刀 Zero 的原因，是因为今年的这个整个主题叫做 ownership， 那 ownership 就 Web3 ownership 区块链嘛，所以这个就连上了这样。所以那当然也需要大家的参与，跟大家的就过去黑客松的经验啊、理想啊，这些都得放在里面。所以如果有人想要参与，想要去要去啊，然后想要他的时间应该是在九月的时候，所以想要参与的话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频道搜寻刀 Zero， 然后刀 Zero 你会看到很多东西。那名字最长的那个叫刀 Zero Gov Zero RC Electronica， 就是最长的这个就加入，然后那个就可以开始讨论了。所以这个目前就是请大家来参与这样。那也顺便推一下刀 Zero， 就是刀 Zero 其实现在里面有很多，包括前面讲 DeFi 啊、ZKP 啊，或者是一些其他现在也有一些 AI 相关的专案，所以各式各样的东西大家都欢迎来参与。然后我时间大概是这样，没问题。那我们谢谢诺啊。那如果你想要懂灵芝打灵芝，懂芝打芝，就可以去找他。那接下来我们请我，然后请 Urban 准备那。